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三十首《长安过逢渚》，韦应物著。长安一边地，韦应物。铁桥东风来，一弦八零一。问起何未来，柴桑烟埋伏，岩边花尽开，阳边阳先明，竹笛尽一春，冰溪仙居完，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